善德真德女王与则天武后。大家好，我叫戴林健，主要研究领域是中韩关系。很高兴能和大家一起来学习韩中人物比较史。今天我们要比较的是中韩两国历史上的女性统治者。本次课程的学习目标是：一、了解善德真德女王能够上位的原因。 并能够说明两位女王在新罗统一半岛的过程中做出的贡献；二，能够说明则天武后的上位过程；三，能够比较中韩两国女性统治者上位原因的差异，并简单说明七世纪女性统治者出现的历史意义。本次课程的学习内容如下：一。 善德、贞德女王与新罗的统一三国；二、则天武后与武周建国；三、女王、女帝的治世和后世的评价。今天我们先来了解一下七世纪中国大陆与朝鲜半岛的局势。从世界史的角度看，女性统治者的登场并不少见，尤其是在欧洲国家。 由于基督教教义崇尚男女平等，有不少女性登上君主位置并参与国政的事例。但是在男性当权的东亚儒家社会，女性统治者的出现就显得比较意外了。巧合的是，在差不多时间的七世纪，中国和韩国都出现了本国的第一位女性统治者。图中这位是中国历史上的第一位女皇——则天武后。 这一位则是韩国历史上第一位女王善德女王。中韩两国为何都在七世纪出现了女性统治者呢？在回答这个问题之前，我们有必要先回顾一下七世纪为止中国大陆与朝鲜半岛的局势。首先来看中国大陆，六世纪末，隋文帝结束了魏晋南北朝时期长达三百六十余年的分裂局面。 统一了中国南北方，建立隋朝，定都长安。不过，隋文帝的儿子隋炀帝即位之后，大兴土木，营建都城，整修运河，又发动战争，三征高句丽，劳民耗财，导致全国民怨沸腾。加之王朝政治腐败，最终导致了隋末危机的出现。六百一十七年，太原留守唐国公李渊于晋阳起兵。 占领长安后，拥立隋炀帝第三个孙子代王杨佑为帝，改元义宁，即隋恭帝。李渊自任丞相，进封唐王。次年，李渊逼迫隋恭帝禅位，并正式称帝，改国号为唐，是为唐高祖。六百二十六年，唐高祖次子李世民发动玄武门之变，杀死太子李建成和齐王李元吉，被册立为皇太子。 是年，唐高祖退位，李世民继皇帝位，年号贞观，是为唐太宗。唐太宗治世期间，制度更加完善，社会动乱逐渐安定，经济得到恢复发展，奠定了之后大唐盛世的基础，史称贞观之治。六百四十九年，唐太宗去世，太子李治即位，是为唐高宗。 唐高宗在即位之初，继续执行唐太宗制定的各项政治经济制度，《资治通鉴》称其有“贞观之遗风”，也由此拉开了大唐盛世的序幕。接下来我们看朝鲜半岛的情况。朝鲜半岛自五世纪以来，大体处于高句丽、百济与新罗的三足鼎立状态。随着隋唐一统中国，高句丽。 百济、新罗在六世纪末都被纳入了以中国为中心的册封秩序当中。高句丽方面，由于从唐朝日益增长的国力中感受到威胁，遂决定联手百济进攻新罗。唐遣专使携诏书前往高句丽调解制止，却遭到渊盖苏文的拒绝，遂引发唐征伐高句丽之战。百济方面。 太子扶余义慈即位后，大力强化王权，与新罗连年交战，与高句丽和倭国保持密切关系，却与唐朝渐行渐远。唐朝在多次劝百济不要进攻高句丽而无果之后，终于在六百五十九年派苏定方领兵东征百济，新罗也出兵助战。面对唐罗联军的攻势，百济没有还手之力，遭到灭亡。 新罗方面在帮助唐军消灭百济后，六百六十八年又应唐朝之要求出兵协助唐军灭高句丽。六百七十年，唐朝设安东都护府于平壤，引起新罗的不满。文武王派兵攻击唐军，兼并百济故地，同时接纳高句丽移民以牵制唐朝在朝鲜半岛的势力。此时，唐朝正陷入与吐蕃的战争泥潭当中。 不得不收缩海东经略，而文武王也采取灵活的外交政策，遣使入唐谢罪，唐朝顺水推舟，默认新罗对大同江以南地区的控制，于六百七十六年将安东都护府撤到辽东，至此，朝鲜半岛首次出现了统一的国家政权。那总的来说，七世纪的中国结束了分裂的局面，迎来了统一的唐隋唐王朝。 尤其是唐朝，在这段期间逐渐发展成东亚的政治、文化、宗教的中心，其影响力甚至传到了中亚和东南亚。而七世纪的朝鲜半岛基本处于战争状态，在这过程中遭遇孤立的新罗，最终通过联合唐朝而消灭了百济、高句丽，最终实现了朝鲜半岛的首次统一。本次课程的关键内容整理如下：一。 七世纪的中国迎来了统一的隋唐王朝，成为东亚政治、文化、宗教中心。二七世纪的朝鲜半岛基本处于战争状态，最终新罗通过联合唐朝消灭了百济、高句丽，实现了统一。